是仙草蜜。今天我要来拍的是介绍新买的软软，对。然后我有买2个不同的卖家，那我马上来给你们看吧。首先是这个，这念 Lily 吗 ？Lily 的 Little Rabbit， 对，超好捏的，很慢回弹。你看它超好捏的，就很软，就很松很软，就感觉好像你躺在这上面，就好像会很好睡很好玩，好像软到可以到它的身体里面去。好了，我真的是这样觉得啦，凭个人的感觉好吗？就很软很慢回弹。然后这是正版的，但是如果你有买这款的话，不建议捏这里。我这款是粉紫色的，对，不建议捏这里，因为等一下哦。因为它这里我把你压下去久了，这边就开始皱皱的，不太好。所以如果你有买这一款的话，不建议压这边。再来是这个 Key Blue 的肉包子，也是很软，很慢回弹。它还在慢回弹当中。这个也是正版的，对，超好捏的。再来是这个小鸡，这个应该不是正版的。它也是蛮软的，也有慢回弹，没有比那2个慢了，但是就是有慢回弹。然后它的烤色上的还蛮漂亮的，对，我蛮喜欢它的烤色，虽然有的时候我觉得有点怪，超软的。再来是哦，这是他给的赠品，表情馒头也是蛮慢，有点慢回弹。再来是第2家卖家我去买的，是这个我忘记叫什么了耶。也是很蛮慢回弹的。我喜欢这一只，我原本想要买另外一只，但是另外一只卖完之后买这只，这只也很可爱，没有太大瑕疵。它背面我觉得也很可爱，然后这是它的吊牌，是正版的，里面有字，对，都超可爱的啦。然后这个是那个第2个卖家那个送我的，有点硬，它也是软软，但是比较硬，很难捏，但也蛮可爱的，谢谢他哦。以下是我去网络上买的哦。我是仙草蜜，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，想继续追踪我的动态，记得按个订阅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